哈利王子和太太梅根脱离英国皇室之后，现在定居在美国的洛杉矶。日前有消息传出，梅根早已秘密地和美国的名嘴奥花云费录制独家访问，详细讲述自己过往成为皇室媳妇的心路历程和遭遇，很有机会爆出皇室的内幕。由于访谈有可能会激怒英女王和皇室，梅根只能够秘密地接受访谈，而访问将会在3月7日在美国播出。同时，英国太阳报和镜报表示，英女王将会在同一日罕有地发表电视讲话，以纪念英联邦日。